电影里我们有变形金刚，漫画里有小叮当，在榴莲台里我们有天马行空。榴莲当头，自由高照。你好，我是郑廷和博士，你正在收听的是榴莲 FM。那是来到了12月10号早上8点钟，星期二早上的8点钟啊，8点正。那今天我们就是准时开始，来跟大家一起天马行空。没错，是在上个星期六的时候啊，就是我们知道说有一个新的日子，最近好像很多特别的节日啊，就是 Hug a Shark Day。哦，上个星期就是拥抱鲨鱼日，对，抱抱鲨鱼日是全新的一个鲨这个拥抱鲨鱼日是一个全新的活动吧，对不对？是这个拥抱鲨鱼日呢，主要呢就是唤起大家对于鲨鱼的一个濒临灭种的状况，那希望可以鼓励大家不要吃鱼翅。那我们也知道说在中国也是算是吃消费鱼翅非常多非常量比较大的国家了。那么我们也知道说，自从习近平在上任了之后，除了不断的努力打贪或者是推广一个光碟行动，就是说不要过度浪费食物。那么现在呢，又即将宣布公务的餐要禁止提供鱼翅、燕窝以及海味野味，对不起，野味，对，就是说鱼翅和燕窝鱼翅是海味，对，就是对，所以其中的一个海味就是不会再提供吃鱼翅，而且燕窝还有这些野味了，因为通常呢，在非常多的一些可能在公务员方面呢，就可能公务的餐点呢就会比较华丽，可能觉得说比较体面，所以呢之前都会有比较一些奢华的一些。食材了，像刚刚说的那一些。那么呢，根据新华社及中新社的报道在年关又近了，这个时候就会是年尾啊，会有尾牙或者一些过年大餐。那为了要改变他们这个浪费或者是一种三公消费的乱象呢，那中共中央办公厅国务院公厅周日，然后在星期日的时候就公布了一个新修订的党政机关国内公务接待管理的规定，从用餐、住宿、出行等等各个方面呢，就提出了26条简化公务接待的细化要求。那其中刚才说的就是不可以提供鱼翅、燕窝以及那些高档的菜肴，或者是用野生保护动物制作的菜肴。其实这个鱼翅呢，是我们之前还记得开了一个课题来聊一聊吧，也请了John， 就是这位这个叫 Shark Service 对护鲨的这个团体的负责人上来跟我们聊一聊。其实鲨鱼这件事情就是吃鱼翅这件事情，它也是人类为了一个炫耀自己的钱财身份的一种，对对，没错，所以它其实是没有必要的，它完全没有营养成分。它不可能，我感觉如果是有营养成分的话，也许是有一部分的营养成分，很少量，很微量，只要是食物它就是有营养成分，但是不可能是完全没有一点营养成分的。但是另外一方面，有人就会说，我吃鱼翅啊、燕窝，它是一种食品呢，它是一种食品，如果说有一些美食家，他可以把它做成很美味的一些食材的话，那吃也是可以的，为什么？鱼翅本身是没有味道，它没什么味道，它没味道就，但大家喜欢吃也没关系啊。如果说我们自己感觉没味道，那是咱们自己的事情。如果别人感觉喜欢好吃，那就好吃了。如果真的是有味道的话，那它早就做成其他东西了。但是鱼翅本身，它做来做去就是那个鱼翅汤、鱼翅羹。其实最主要呢是调味，对，其实最主要是调味，它本身的那个鸡汤里面的那些调味，还有那个虾柳那些味道，最主要的味道还是来自这些食材。你把它换成冬粉的话，你根本察觉不出来。但是大家还是依然喜欢吃，无论我们从这里说是一个身份，我觉得但是这个已经是在慢慢改变的趋势了。因为我也知道说非常多的一些朋友呢，他们已经开始响应这个活动，在他们的婚宴上呢就不再使用就是不再招待鱼翅，而换做其他的一些食品了。你看现在在中国公务餐里它禁止吃鱼翅，
一方面我不知道出于什么样子的原因哈，也许有两方面的原因，但是最主要的原因他还是感觉鱼翅太贵了，太奢侈了，不应该吃这样的东西。但是另外一方面他是不是会想到鱼翅它对于整个环境，对于海洋生态的一种保护，它是起到了一个很大的作用呢？这一方面也许大家好像是不曾够讨论到。其实一开始以前我感觉吃鱼翅也没有什么，因为只要是海洋里的生物是都可以吃的呀，它也是比较干净，也比较适合身体啊，也比较各方面吃起来也没有什么大的障碍，就和其他的鱼类是一样的。但是我们又重新的会想象一个，就想出就是有一个问题去思考。那么现在就任何物种它都是有一个临界点的，就是任何物种如果你吃了这个临界点以下的话，它就会处于一个危机的状态。那么这个物种处于一个危机的状态，它会给整个整个的生态环境和海洋环境造成怎样的影响？但是这样具体的这样的一些影响呢，我们具体到现在目前有许多的海洋生物学家各方面他们也在做研究，具体能够产生怎样的影响，毕竟我们还没有尝试过。但是如果说这样的问题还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的一件事情，但是有的人确实是感觉他无所谓，吃了也就可以，但有的人因为宗教信仰的问题他感觉吃鱼翅是不行的，那就不吃，或者是有一些素食主义者他是鱼类呢不吃呢也就不吃，或者说有一些他要适量的去吃，不要是把它全都吃光了，因为毕竟它是影响了一种海洋生态的破坏，这个生态平衡了，所以最重要还是要维持一个中庸之道。那如果超越的话就是一个问题了。对，不过我再稍微提一下，很多人可能会认为说在海洋生物的食物呢是比较健康干净，不过呢还是要大家可以多去关注一下海洋食物不仅的健康干净、而且是毒素也非常高，因为水银的关系非常多，我们的工业已经污染了大海。是那我们再把焦点看一下，就是在泰国了。那泰国先说一说另外一则吧，这个朝鲜的这个事情。嗯，好，因为朝鲜对这个朝鲜呢，目前呢就有这个官方呢就周一证实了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姑丈啊，叫张成哲，对吧？张成哲就因为经济的问题呢失当。贪赌，而且结党呢营私呢，就还有乱搞男女关系啊，吸毒等五大罪状啊，这真的是严重的罪状啊，就遭到了解雇了，那并开除出党了。那法新社报道也说，这名权倾一时的二号人物啊，据传呢已是在五号被处决了，但是呢最新公布的照片呢是之前所拍摄的，所以也不懂究竟是这位二号人物呢还是活在世上呢，还是已经被处决了，还是一个疑问。那金正恩本身目前呢，他是感觉上他要整顿他自己的团队哦，他不单只是对付这个二号人物，他还对其他身边的人呐，好像对他有一些造成威胁的呢，他都开始对付了。嗯，他呢也是这个二号人物呢，他也是金正恩的，就是在金正日去世之后呢，他把这个二号人物张承泽呢作为金正恩的左右手来对待，就是他可以辅佐金正恩以后的执政方向和执政理念。但是现在张承泽却被金正恩给判到这样的一个判成这样的一个罪名，就是他说他有很多的一些罪名啊，都读不出，都很多的罪名都很多的没法给大家去一一的再介绍。但是他又说什么拉党结派了，安插亲信了，故意怠慢和扭曲劳动党的路线和政策了，还有同床异梦了，阴奉阳违了等等的一些，还有专事宗教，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对宗派活动方面的事情，还有就是在朝鲜这么一个很严肃的一个社会里，而且还会有一些只吸毒乱搞女人这样的一些事情出现。当时我读到这篇文章的时候，我就会想，哎，朝鲜还有售卖毒品的地方是吧？还有沉迷于女色的地方，还有这样的地方，因为整个社会它都是很严肃的。他这个还有这样的地方会乱搞女人这回事呢，不一定要有一个专属的地方来乱搞的，只要有女人的地方，有女人的地方就能乱搞了，就是这样子。但是他你看。整个的环境就刚才说威尔所说的，就是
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我感觉现在首先你看朝鲜的那个环境，它的政治环境，它很像以前文化大革命的中国的那种感觉。它的你看这些词语，就是它违反党纪了它造成什么样的罪名了，反国家反人民的犯罪行为，这一切的感觉，那种词语的调调的那种感觉，很像是就是社会主义共产主义的那种文化调调。但是那种文化调调它不一定是它不一定是不好的事情，但是这种事情，因为它主要现在朝鲜它是一党，也是一党专政嘛，它一党专政的前提下，它如果想把某一个人定罪的话，就是它可以加很多罪名在他身上，有没有的，有的或没的，它都会加在他身上。也许这个你就像在中国的文化大革命期间呢，他就有一些人其实没有这样的罪名，但是他硬是给你说出一些没有想象的一些罪名加在你身上，这样的一些事情很普遍的一些事，在那个时间段里是很普遍的。所以在朝鲜这么一个社会情景或社会环境底下呢，这样的一他把这些罪名都加在这个人身，也许这个人确实有一些问题了。我认为他最主要的问题，他也是就是威胁，或者是也是威胁到了金正恩的执政方略和执政权力，这是最大的问题。那么其他问题，也许是他就想加一点就加一点，想不加呢，他也这个叫做什么？江承泽他也就感谢金正恩了，你不给我加也是好的。其实有加没加没关系的了，最重要他是已经因为各种罪名呢就被革职了。那革职了过后，究竟是我这个报道也说嘛，有可能是已经被处决。那究竟是不是被处决呢？这还是一个疑问，因为并没有跟进的消息来。他们我不知这个处决是什么意思。我当时读的这篇文章，我感觉处决是死了还是没死。在朝鲜所谓的处决就应该是不在人间了。在最后他你看他说公然推翻党的方针政策，他已经下令解就是免除他的一些党职，开除出党了，博取他一切的称号，将其开除出党。开除出党也许就处决的意思。不是，不一样。开除出党那个和处决是两个概念。处决的话就是已经不让他活在这世上了，就这么简单。是，但是根据这个朝鲜日报呢，就报道说可能下一个会遭到落马的在党内的话呢，就是他的姑姑了，金靖基。那本身呢，他们猜测可能是因为金正恩打算要任命自己的妹妹金奴静来接替他本身这个姑姑的在党内的重要职位。但是姑姑本身其实已经是有癌症在缠身，那同时他也陷入一些忧郁啊，因为在他的女儿在2006年就有自杀了，而本身呢也是感觉是身体的状况不太好。那本身他所以呢，根据这个报道就是说可能下一个遭到落，就从党内重要的一些职务被像刚才提到的这一位他的张承泽，对，可能就会跟张承泽的下场不知道会不会是接近的呢？也许是因为这位金靖基呢也是张承泽的妻子的关系，虽然是他姑姑，他同前啊、哦、对，没有，他们分居，但是还没有离婚。对对对，所以这位金靖基呢，他是朝鲜国父的金日成的女儿，所以是被视为金正恩巩固权力的这个一个大推手啊。但是呢，也许背后就发生了一些事情啊，这位姑姑还有他的这位姑丈呢，可能就影响了金正恩本身的这个势力，他的这个地位，那当然他就要找的办法来对付他们了。而且用的这个方式呢，所加上的罪名是乱七八糟的，什么都有，手也比较强硬一点。所以呢，就是对于这样的一个事情呢，亚洲的一位专家叫克林诺，他就说他认为这个举动呢就显示了金正恩他本身是非常稳固的掌权，自信心也非常够，所以才会撤出这么重要这么高阶的一些官员。是在中国方面呢，当然也希望说作为这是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洪磊说的啊，他就说作为朝鲜的友好邻居，其实中国跟这个朝鲜的关系应该还算不错的吧，因为在毕竟也是算是邻居，真的是邻居而已哦。而中国有一个部分是有朝鲜人的，那当然呢他是希望说中方就希望说朝鲜的局势是非常稳定，而且经济发展，人民幸福，最重要是能够承诺将增进和朝鲜平壤之间的这个传统友好的合作关系。
所以在这个中国方面呢，如果是朝鲜面对的这样子的问题啊，中国方面可能虽然是这样子说，但是我相信他们不会去干涉，也不会去插手关于这个朝鲜的一些内政的问题。嗯，其中他这二号人物，他的姑丈张承泽呢，他也是就是努力推动经济改革的最有力的人之一，因为张承泽他也很赞成在就是中国方面他也进行经济改革嘛，他也想按照中国的方式在朝鲜推行经济改革，但是现在他的姑丈已经被金日恩金正恩给罢免掉了，所以这样的一个经济改革的方向也许暂时应该停滞一段时间。嗯，是的。那我们再看看泰国，刚刚说了这个泰国的事情嘛，我知道恩慈你很关注，是的，因为迫不及待要跟大家聊一聊泰国了。是因为我们之前都已经看到说对有不同样的一个局势转变嘛，从之前英乐他本身就比较坚持说不会下台啊等等的，但是经过种种的一连串呢，这些反对派呢就一致非常的坚定，而且不断的发生就是齐聚大家一起的示威呢。那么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那在英乐他在昨天吧，应该是昨天呢，就发表电视演说的时候就宣布国会解散啊，就是下议院会解散，而且尽快呢会确定重新选一个大选给大选的日期。那么呢，但是呢，这样子的一个举措，就是说他解散国会的，会让示威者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反应呢？其实目前来看还不是那么的乐观的。但是大家可能也是对他这个现状如果要改变呢、啊，可能也不是那么相信。就有大概40%的民众啊，受到访问的时候就觉得说，要改变现状的可能性是非常低的。反对派的人民民主改革委员会就早前就发言了，就是说发起大示威将是最后的一击，那如果参加人数没有达到100万的底线呢，就是认输停止上去抗议。但是现在没有达到100万，确实是没有达到100万，所以他有可能有一个标准吧，在什么时候可能是大选前呢，还是什么时候，如果没有达到的话就当作是失败了，他就放弃了。但是对于这个下议院解散呢，素贴就是刚刚说的反对派领袖呢，他认为说就算是国会解散，但是塔辛的政权还是依然存在，那他们本身反政府示威的目标是要把这个塔辛政权连根拔起，这样让人会感觉到很，我不是很喜欢这个反对派这个素贴，我也不是很赞同这个英拉他的执政方式。我认为现在你看反对派的这个领袖素贴啊，他有点太得寸进尺了。因为怎么说他得寸进尺，因为他一开始他说要求他一开始说反对特赦法令，对吧？是反对特赦法令。哎，结果他说我们不仅仅要反对特赦法令，我们也要整个国会是解散啊，然后英拉应该是退出国会解散。但是现在国会已经解散了，他还又你认为他当初说他要他反对这个法律是干嘛？我们不仅仅要英拉解散国会，我们还要彻底铲除英拉的及其以后的家族，我们要设立一个非经民选的人民代表大会来代替国会。其实这个并不算是这样，是不是一步一步他是有得寸进尺？我想他当初已经设好了这个目标了，只是说他踏出的步骤是一步一步的渐进往前。因为你看当初他反对特赦法就是让他们觉得说是塔辛的政权还保留在泰国之内的这个，对，而且要让他顺理成章回来再继续执政的一个可能管道之一。嗯，所以说嘛，他这样的一步一步的得寸进尺，其实最终的目标他是自己想当泰国的首相，他是自己想当把握泰国的政权，这是他自己的一个最终的目的。但是他用一个最终的目的来欺骗支持他的人，支持他的，你看20万人都在街上在游行着，而且你看这些游行队伍里边还有一些还把神像给佛像给搬出来了，很神圣的佛祖也搬出来了，还把我国王的照片也搬出来了，整个就感觉他们的好像是反动示威游行，他们是在国王的这一边，在我们在神我们在佛教我们信仰的这一边，就是在真理的这一边，我们在真主立宪制的
体系下我们在反抗的，而且反抗我们是正义的。但是你像这样的反抗其实没有任何效果的，你这样的反抗，你现在你即使是你用人民议会来取代国会，他为什么要想要人民议会来取代国会？他因为他知道如果再一次国会的话，那么英拉执政的泰党他依然还是继续是执政的，因为他的广泛的民众基础，就是基层的贫困人口中的广泛民众基础是很庞大的，相比较这些示威的民众，那一部分民众是很庞大的一个民众，所以到最后选举的时候，泰党就英拉代表的泰党他还是会执政的，所以他认为这样的，如果是再进一步选举的话呢，那么还是泰党执政的话，那也是我自己还是执政不了，所以呢他现在就要求用人民议会，他经过他整理的人民议会来取代国会，那是谁愿意干？因为这个人民议会的也是他自己主办的，这些人民的代表也是他，也不也许不是人民代表，是他的亲信，也是组成了这个人民议会。最重要，而且他是选举呢，也最重要，整个选举呢还是牵涉到人民的，所以不是说他自己说了算。所以现在目前为止，你看他已经成立，我记得昨天是前天已经成立一个人民议会。这个议会我不知道他是怎么选举的，肯定是现在是反对党是民主党，所以是非常有争议的。这个人民议会呢是说本身是要如果人数超过百万，他才会组织。成这个人民议会吧，他秘书他我具体在这篇文章里没看到他说具体超过百分他会举办人民议会，这是昨天是报道他是这么说的，但是他说昨天说他如果是超过百万的话呢，他会就要举办，就是能够他出任这个人民议会的秘书长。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形下呢，就感觉如果你继续执政的话，假如说你真的能够上台，你这个人民议会也真的能够取代国会的话，我相信他在位的时间还没有阿拉没有阿拉英拉要长，因为他是少数民众的支持者，但是而且还有就乡下的一些贫困人口的那一大部分的支持者，他们的诉求没有得到满足，所以他们依然会起来反抗，而这种反抗要比现在20万要多得多，所以这样的一个政权肯定经过不了多长时间还会被推翻的。是这样的一个政局让人感觉到是你说谁执政比较好，但是素替他要本身说这个人民议会只是一个过渡方案，到最后呢还是会重新大选的。那么其实在本身由香港城市大学东亚研究中心的主任凯斯教授他就是说，在军方无意再次介入的状况底下，素贴想推翻英乐政府的机会其实他认为是渺茫的，那成立这个人民议会以致到过后再度修宪也是自然他们认为是不太可能的事情，也觉得不太实际了，所以是解散这个国会其实是最好的一个方式了。对，虽然说无论这个人民议会是怎么样，但是我始终觉得就是素贴本身他这个目的呢是很难成型的，他这个最终呢只是变成沦落为就是怎么说呢，被人民看成是一个民主倒退的一个方式，开倒车的一个方式。他本身他就应该消除他内心的欲望，平平静静的做你反对党的领袖就可以了。那个如果是那么容易的话，就没任何吵的。人应该尊重民选的政府，无论他是怎样的，他是民选的。民选的，他如果说他执政期间他做的不好，那么四届或几年之后，是三年是两年之后，那么换一个。你别忘了，现在成功了，他们成功让英拉解散这个国会了，就重新再选举了。那在这个选举过程当中呢，他们多多少少还是可以获得一定的支持率的，只是说他这个支持率能不能让他推翻目前的这个刚刚解散的这个政府呢，这就是需要看英拉本身的这个支持度有多少。对，但很多的分析人士说啊，他即使是再一次选举的话，那么泰党还是依然执政的。嗯，对，还是有这个很大的。对，因为著名政治评论家的这个泰国的就叫 TD Nan， 他就认为说，其实对英拉来说啊，这是最好的一个选择，也是必然一个选择，因为这种举措呢，是在一定程度上是减轻了为泰党遭受的一个压力。那今后的一些时段呢，反对党面临的最大敌人就是大选，那他们就把这个大选权力或者是说决定权啊，就交回给人民的手中。那人民的手中他们会怎么去选呢？我们看到刚刚说了40%的民众呢是不相信可以改变现状的，换句话说有60%的这个人呢可能还是会继续支持泰党，那40%呢搞不好有部分你即使是想要改变，但是他们心态上也认为说哎呀都改不了的，那算了，你比不怎么去什么说改朝换代也没去想过。
啊，所以就是这样子一个可能性呢。我就说了，为什么这个素贴他们的这个斗争呢，到最后也是变成沦落为只是一个就不能成功的一个东西。其实我们再看回啊，你说到在一个国家里面，其实我们在今天刚好是12月10号嘛，也是有另外一个节日，就是世界人权日。嗯，那我们上个星期在谈伊斯兰这个刑事法的时候，就有人提到说可能在另外一个事情是大家觉得好像没有割到肉就不觉得痛，所以没有在关注的，就是死刑。嗯，那在人权这个配合世界人权日，民政党就展开了三个月的废除死刑签名活动，在全国呢想要收集十万个签名来呈交给总检察长和首相署，是可以要求废除死刑。这马来西亚是在全世界还保留死刑的58个国家之一，其实大部分我忘记有多少个国家，但是其他的国这58个国家以外的国已经是废除死刑的。那一直以来呢，废除死刑的讨论都偶尔会听到，但是呢我们的国家政府却缺乏意识说要是否讨论要把它给废除掉了。嗯，因为死刑这件事情是挺具争议性的，目前民政你刚才说嘛，要收到十万个签名来废除死刑啊，老实说你十万个签名能干得了什么？其实我觉得这个签名确实是不太起的作用，反正是应该更让大家意识到死刑跟人权之间的一个关系，就是说其实很多时候啊，那死刑并不能真正的解决问题。但虽然说也没有类似的证据来证明死刑不能解决任何问题，因为不是需要一个调查。比如说还是如果还是为什么会有人会肯冒死去做事，这些比如说我们知道马来西亚非常普遍的就是贩毒还是不断的，我们常常在报章上可以看到说多少人被逮捕了因为贩毒，或者是因为再不然就是以命还一命啊，谋杀案还是不断的发生，并不会是因为有了死刑谋杀案没有再发生，但是他减少了，搞不好可能叫减少了。如果说假如说没有死刑的话，假如咱们两个对比一下，如果有死刑的话他的犯罪率是多少，没有死刑的话他的犯罪率是多少，是只有经过对比之后我们才能知道死刑是有效果还是没有效果。那我们在除了效果之外呢，我们可能要探讨的另外一个就是有没有可能会判错，第二呢是不是直接我们就可以夺取了人的第二次的生命机会。其实他们还是有第二次生命机会的，就看他们上诉还有他的证据，然后获得特赦的话呢，就可能就不需要进行所谓的这个刑法了。所以死刑本身他刚才说了他有没有这个效用呢，我相信当你的惩罚越大的时候，他一定有起了一定的阻吓作用，你不能说完全没作用。那如果没有的话，我就觉得诶，反正我也没什么大不了我进去坐两三天还是坐几一两年我就出来，又是一条好汉，人家是这样子说，所以他也不怕。但是死了过后他就什么都没了，所以你没有所谓18年后是条好汉，那就是为了他能起到一定的组合作用。但是如果站在人权和宗教的立场上来说，他就可能是需要争夺的了。为什么呢？因为人他有一个基本的生存权利，你不能说因为你这个犯了某一些事情，那在宗教上他可能是可以判死刑，但是在人权上他是一个矛盾的。但是人权上你不能说你为了你自己的人权伤害别人的人权，如果是你在杀了别人而且你自己还能够有资格存在这个世界上，我感觉这是不公平的。如果是 你把别人的人权，你把别人的生命给剥夺了，那你自己怎么办？嗯，所以这是一个考虑的问题，就是说是不是平等，是不是那误杀呢？误杀你要怎么办？这是需要法律判断。如果是误杀，肯定法律也是缓刑啊，或者是有几年的刑罚这样而已。但是如果真是蓄意的谋杀的话，那这样的一个刑罚的话，是不是你伤害了别人，你侵犯了别人的人权，让别人的人权没有别人的生存权，你侵犯了别人的生存权，那你自己那是否也另外一个说法冤冤相报了，对对，就是。哎，你这个你侵犯了我人权，我就要你还回我的人权，以牙还牙吧。那么执行人，那其实我在觉得说，如果说一个人他伤害了另外一个人的性命，那么其实你现在又把他的性命给毁掉的话，那你跟他有什么不一样？就是一样，我说话就是以牙还牙。但是也不这是不同利益上的东西。假如说一个人概念上是一样吧，他谋杀了他，对，他是谋杀，所以社会就谋杀他了，社会谋杀他应该受到惩罚。对。而这种惩罚是公益的惩罚，而不是说别人在谋杀他，他谋杀了他，别人在谋杀他，那另外一个人是犯错的，但是公众需要对他进行审判与惩罚。对，那审判是谁来定他的罪行，是也是同样的死罪呢？
就是所以说现在每个国家的刑法都不一样了、有的国家有死刑，有的国家没有死刑，如果有死刑的国家那就是死刑。所以有没有死刑这个也是人定的，都是人定的。所以重点就是说看这个社会觉得说这个是不是跟人权之间的一个冲突，而去进而要应该是人的人的私利，人的私利了。但是一定要注意，人权它是有限度的，不能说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当然人权限度，但是说应该去到哪边是可能用，像其他国家可能是用终身监禁的方式，因为还觉得说可能在有生之年他会悔改。或许呢他可能可以做不一样的事情，所以还是代替了。当时我死刑的，对，当时我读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他说可以用终身监禁来代替死刑。那么终身监禁他还是把这个人关在监狱里一生的，终身监禁是可以缓刑的，他可以缓刑甚至提早解释的，对，提早释放的都有可能。终身监禁不是一个绝对性，对，也许是这方面还有一个缓刑的一个机会。但是很多的就是废除死刑的国家，我刚才也看了很多国家，他们是不是如果是废除死刑，我们应该用另外的一个严酷的刑罚来代替。那么另外的一些比较人道上的一些刑罚就是终身监禁，而且终身监禁没有缓期的，就是如果你有缓期，大家还是有侥幸心理的，大家即使我杀了人，我坐了牢，但是我有表现好的，我还能会出来。所以这样的问题有些国家说没有缓期的，就是只是终身监禁，你只要杀了人你就是终身监禁，无论你做的有多好你就是终身监禁。其实死刑也是其中一个，大家可能有没有想过另外一个，杀人是一个嘛，对对，杀人偿命人家这样说，另外一个就是强奸犯这方面呢还有另外一则刑罚大家都在讨论着，就是所谓阉割，在国外呢还在讨论着这个到底有没有实行这阉割的这个法律。其实我知道有些国家他们是直接注射一种荷尔蒙，对对，导致他们的性欲是降低非常多，其实是人那种是属于化学性的一种阉割，它不是那种所谓物理性的一种阉割， 是化学性的一种阉割。那如果这种阉割是不是人道呢？这也是一个说法吧。那人本身就与生俱来就有这样子的所谓性欲啊这些等等这些需求，但是你把他这方面的需求全部隔断了没了，这是人道吗？但是他之前他犯了错，对，他侵犯别人，所以这个就是很具有争论性的一个点了、那究竟怎么去平衡呢？人的欲望是无限的，你包括性欲，你包括其他的欲望，这种欲望其实有没有想过，当你去下判另外一个人的这个罪行的时候，那也是因为自己本身的一种欲望，这个欲望是你期望他得到最应该得到的惩罚。所以到最后我总觉得说人权这个定位啊，它是建立在人的本身基本的这个私利私欲方面所引起的一个标准。在刚才你是这么说的，人权如果是在最好的人权的建立，它是能够保持我们每一个人最基本的权利得以发挥，得以是我自由的说话，我自由的去做一些事情，这是我基本上我自由去吃饭，在人能够接受的道德范围范畴内，对不对？应该这样子说。所以这是人定的。人权另外一方面，它要限制人的欲望，它不能让人的欲望无限的增长。如果无限的增长，那就人可以做任何事情，世界上也没有什么道德标准了。那所以呢我们就要看看，希望说在这个我们看民政呢配合这个人权日能够做到一些什么了，也希望呢更多人可以唤起在这方面的意识了，大家能够对人权这一方面做更多的了解。每个人都有受教育的权利，每个人也有选择受任何一种教育的权利。您好，我是人民公正党青年团副议长刘德海。榴莲台是一个有营养的网络电台，守住榴莲台，榴莲 FM.com。榴莲当头，我是维尔。自由高照，我是恩慈。天马行空，我是妍妍。是我们非常有营养，欢迎吃我们的营养早餐。是。那今天我们我今天早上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相当的讶异。我相信很多的朋友或许跟我一样的感受。这新闻在星期日已经发生了。是在星期在新新加坡，对，新加坡在星期日的晚上就发生了一起私人巴士就斩死了碾死了一名印度客工的致命车祸，结果一起车祸呢就演变成新加坡40年来最严重的大暴动，是400人破坏了警车和附近的汽车，也导致至少有10名的警员受伤，那5辆警车以及1辆救护车以及几辆的私人汽车，也就是被破坏。那警方就一共逮捕了27名的南亚
南亚客工，目前仍然在通缉着其他在涉及这件暴动的一些客工。这个在新加坡小印度发生的事情呢，暴动人数总共牵涉了大概400多个人，出动了300多名警察，这个死伤人数呢就包括了18个人受伤，车祸的死亡的人数是1个人，逮捕了27人了。那当然，在这个事件当中的巴士司机呢，就撞死人那个司机呢，就当时啊就被这些暴徒拉出车外殴打，所以真的是深受了这个伤害的。这50多岁的巴士司机呢，那个时候都不小心，那这是我今天早上听到新闻的了，有一名女客工，她就说了，其实事件的发生是因为这一名死者呢，当时被怀疑是可能喝了酒。喝了酒过后就上巴士，可能就他不是说闹事，就说好像脱裤子要在那边小便。对，我也是听到这样子的一个情节。然后他就把他赶下车，赶下车过后呢，他就没留意到，既然过了不久，就可能过了1-2分钟过后，就听巴士好像撞到人了，结果就下车一看，原来就是刚刚的那个死者。那他把他撵下车，怎么又转回来把他撞死了？就是这个根据司机的说法是没看到这个人，而且那个怀疑这个死者呢是喝了酒是醉了，所以刚下车过后可能也迷迷糊糊的在走动，也没看到巴士这个在倒退还是在进行着，而司机呢也没看到他，结果不小心撞了，结果一撞他就。因为有时候巴士呢它是非常大的一个车子，你撞到的时候可能你不会很感觉，是不小心当你发现到你碾到的时候，那才知道说原来你撞到碾到人了，是这样子一个状况。所以这整体事件来说，如果这个是这些口供都吻合的话，也许它只是一场意外，并不是真的所谓的这个歧视，或者是要去特别针对某一个族群。但是新加坡警方他已经把这场暴动列为是危险武器暴动的等级来做处理，也认为这一项是有预谋的行为，政府呢更为检验这件事情，他到底会再做进行更进一步的调查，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了。据现场的一些那种情形，就当时刚才你说巴士把这个人不小心给是小心还是不小心不知道了，是撞死在地的时候呢，其他的一些你看本来是一场就意外的交通事故，对，就是很一个，但是为什么会引起很多人围攻，就是当时你看我撞完车之后呢，旁边有那位小印度那个地方呢有很多的就是工作，对，印度他们或者是其他国家的南国的，主要是南国吧，南亚的，主要是客工啊，对，客工，比如南亚的客工来去工作，在那边他们在下班之后他们经常会聚集在那边吃饭啊，喝喝酒啊，买买东西之类的，这样的一些事情。但是这个交通意外发生之后，很多旁边的一些就客工啊，他们就看到这样的一件事情，看到一些这样的事情，当时呢说一开始就有50多个人就是围攻这个巴士车，当时就会让人会想到，这只是一个交通意外，为什么有很多的这些客工来围堵一个巴士司机或巴士车？而且围堵之后，慢慢聚集的人更多，有400多个这样的客工来集体的围堵这个巴士车，而且后来有一些警察到达现场之后，他们的警车啊，警察也受到伤害，或警车也被推翻或被砸破玻璃这样的事情发生，所以可以就让人很不知所以然的，就是一讲简单单的交通事故而已，为什么会引起这样群起而攻之的一种心态？其实这也反映出了新加坡看起来外表是非常平静，大家都在和睦共处，而且都是在一个很好的状况中生活，但是呢，这起事件呢，是不是也在的反映出，其实，在新加坡一些比较低下阶层或者是中下阶层啊，他们所受的生活呢，并不是像一般新加坡对外所反映出来的一个现象，他们可能就是受到了一些剥削或者受到了一些打压，他们没有办法，那累积在心中那么久的一些这个怨恨呢，对，就突然间爆发出来了，他会认为说，这个是针对这个我们的这一般人这个客工啊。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团结，把这个事件闹大。就突然间，你想想看吧，就普通一场这个意外，就有400多个人，突然间就突然这个情绪激动，
然后造成了这种暴动。嗯，他还说因为是就是因为酒啊，但那因为小印度经常是喝酒，有很多的卖酒的商家，是，所以很多人也就是客工也在那边喝酒，那么他也认为是喝酒引起了这场暴力事件的发生，但是不可能是400人都在喝酒，对吧？他说是一个催化，可能一部分的，像刚刚说那一名本身就是先喝酒，所以可能上巴士做了一些比较不太良好的行为，那可能酒精是催化暴力，那可能但不是主因，可能就是像你刚才说的，在心底埋藏了很久的一段时间，然后在酒精的催化之下，就可能就是在行为上面就做出了这样子的暴力行为，而且这个行为呢，很多时候可能一个人做，两个人做，大家就跟着一起做，而且他们都是同一个地方来，搞不好就大家觉得，哎，大家都是自己人呐、啊，那我们自己人被人家欺负，在国外在异乡被人家欺负，我们就要团结起来对抗，所以这种埋藏在心里面的这种不满，这种压抑的情绪呢，就突然间全部一次过就爆发出来了，对。但是这种情况，我们表面上感觉看到新加坡应该是一个很公正、很应该不算是就很公正的一个相比较之下，应该是很公正的国家了。他们对于每个族群，他内部也是有一些马来人呢、啊，华人还占大多数还有一些就像小印度啊这些有一些就印度人的后裔还有一些客工的存在。所以说他的族群结构来说，他的社会结构来说，他还也是有不同的人来组成这个整个社会的。那么在这个整个社会过程当中，现在发生了这样一次事件，会让刚才李显龙他也表示出自己的一些担忧了。他也不仅会让人大家担忧，是不是整个表面上的公平，实质是内部他缺少很多制衡的东西，他会缺少他对于另外一个族群来说，也许说刚才所说的，对于我感觉生活在这个社会我是不公平的，我是受到别人眼光看待的，所以在这一个有一个压抑的状态之下，他们群起而攻，是爆发出自己内心积藏已久的那种怨气与怨恨。其实目前李显龙他也有促进新加坡人保持冷静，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也是40年来所发生最严重的一起暴动了，新加坡一直都感觉在非常平和的状况之下，大家都说是很治安很好的一个地方。是，所以面对这样子一个暴动，可能部分的新加坡人是处于紧张的一个态度，而且呢，这个可能也会加剧了本身新加坡人面对着就是在对于外籍人士的一个态度了，可能这个事情会更加让两国人之间的一些关系或者越来越紧绷。是，而且加上是现在就考验新加坡处理这件事情的能力了。40多年来难得，应该不应该用难得这个字哦，听起来好像不太对，应该说就是出现了这样子的一个事情啊，是百年难得一见，对新加坡来说是吧，还没有到100年，但是呢就考验李显龙本身的这个能力了，因为他要处理这件事情，他叫外国就叫国人冷静啊，叫他们国人冷静。可以想象到这件事的一个事情呢，让新加坡人现在人心惶惶了，因为他们从来没有面对过类似这样子的事情。马来西亚还曾面对过513、513的这件事情，种族暴动，但是现在新加坡呢，他们建国以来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子的事，对他们来说是一种心理上的一种恐慌。尤其看到马来西亚近期的所谓种族的一些煽动啊，这种状况啊，这些不平和，他们更担心事情接下来会搞得更糟糕。最近应该新加坡的媒体也有钱赚了，因为事件也比较多一些。好，我们再转向看一下另外一个新闻。那么这个新闻呢，就是在槟城的反对党，槟城的反对党，对，没错，啊，他们在开会，我们常听说在国会开会的时候，民联本身是反对党，对，国会是执政党，那他们是占多数的。那一般上呢，我们以前都听到说有一些民联的一些支持者呢，不是民联的这些议员呢，在开会的时候突然间不满呢还是怎么样，就集体就离开席了啊，就退出这个国会了，不去开会。那这样情形同样的也会发生在槟城这个议会，这个州议会啊，就有一名这个槟州的反对党领袖叫达多叫哈拉啊，他就因为不被就是他发言的时候呢，他辩论呢就被围剿了，结果说不过人，就自己离席了，跟全部的这个五统议员全部离席抗议。
当时感觉你看如果事情的经过确实也是我也是有些 同情这个反对党，也就是滨州反对党的这里为什么用同情诺汉了因为他你知道他在槟城他是他的执政党应该是民联对吧那么肯定是内部的那个议会的气氛，他的议长他也是刘子健，他也是民联这方面的，所以整个的感觉给人他就是一个民联的地盘。那么如果是反对党他出来，你看整个的事情经过，首先呢他们就是因为一个课题呢就跟另外的一个现在就是滨州的现在执政党他是一个区州议员雷尔他就杠上了他们因为一个就离题的课题就一来一往就杠上了。那么因为杠上之后呢就其他的议员就加入围攻，就战围，就围攻了，导致情况就是一发不可收拾，而且场面的火药味也十足。结果这个事情到最后其实了断了，就是这个努哈拉他就也承认他收回他自己的言论，如果是不是符合整个议题的话，那我收回我的言论。但收回之后呢又起了一场战争，这场战争呢就是这个若哈拉他又提出了另外一项课题。那么这项课题呢就是又是他提出来之后呢，当时跟他对垒的就是民联的主角，现在不是原来的雷尔了，现在换成了博文堡。那么他呢就全力开炮轰这个诺哈拉他的言论，他影射什么呢，说影射仅仅是特定族群非法小贩之就遭执法对付这样的一个言论出现。那么雷尔呢看到这个情形，因为刚才火刚消了，他其实内心还有一些火还没有发出来，所以现在就是雷尔他又再次加入这个战围，与同僚与彭文宝就是民联这方面的他俩一起围剿围堵这个努哈拉。那么努哈拉他到最后呢他们也是杠上了，很整个的场面也是很火爆的。但是到最后呢这个努哈拉还是最后说，如果是我刚才说的不对的话，那我收回我的言论，又再次收回了言论。收回言论之后呢这个努哈拉他又提出了另外一项课题，那这项课题呢就是针对槟城木扣山什么建妈祖庙的问题。那么这项课题之后呢又再一次就是遭到了民联议员的围剿。他因为这样的一而再再而三的这种围剿之后呢，他就泄气，就率领全部的巫统的议员离开议席以示抗议。在整个过程当中呢，就他也出来之后，他也发表了自己的一些声明。他说：“身为反对党的领袖呢，我是身为反对党的领袖，应给我机会针对州内的很多问题发言，但我却被阻止了。”他也针对就是现在议长刘子健他不能够控制整个议会的秩序，而且也说明就是民联他们就不给他机会去发表他的言论，而且有一些措辞专门是挑那些牛角尖的上去钻他的言论，所以他对于这样的一个世界就感觉很气愤，很泄愤的就离席了。但是同样的这样子的说法，民联的议员也会这样子说，在国会当中他们也是这样子啦，围剿我们啊，什么什么这样子的一个说法，这个叫以牙还牙，对吧？就是所以双方面都有这个，都有这样子的，所以这个并不是一个健康跟良好的状态啊。其实说辩论呢遭围剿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吧。你辩论你本身你就要说得过人了，你辩论就是你声音大，你的理由大，你的这个论点更强的话，你就说的对了。重点就是应该是那个理由就事论事，就事论事，而不是声音大或者为了反对，因为你是反对派，所以我怎么样的好我硬硬就是要反对。你说的非常对这一点。所以但是在马来西亚的这个议员当中呢，大部分都还没有成熟到这个程度。一些当你气一来的时候，你情绪一来，你什么话都说得出来，甚至有一些呢是根本不合逻辑莫名其妙的一些话你都说出来。在辩论当中呢，一个有水准的辩论听起来是很好听的，而且是言之有物，他能够到最后呢能够启发他们的一些思想或者有一些冲击，那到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结果。但是这种辩论形式呢基本上是在泼妇骂街，而且更重要是他们应该是因为站在立场上政敌上面，所以呢就是
不管对方可能说的就是反对，对，有理没理的都是反对啊。只要对方一开口你就反对他，他没说 objection 就反对，反对，反对无效，都是这样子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呢，或者是行事作风呢，是不要得的。我希望说可以像刚刚说的，真的是以事论事，有更好的充足的理由论述呢去做一个交流，这样才能够做出一个真正是对人民更好的一个策略，或者是一个出来的一个结果。是非常困难的，因为现在槟城呢本身大部分呢这个州议会当中好像几乎都是民联的人，那巫统是属于非常的 minority 小少数啊，所以这种少数的状况下声音那么小，你有何来的理更强的一个理由来谈呢？可不可以达到一个和平方案呢？和平方案你学马华吗？马华说和平方案那么容易啊，马华现在要谈和平方案也不见得那么可以容易达成啊。虽然感觉上好像蔡希利也许会和廖中来谈妥谈了一个和平方案，不过能不能实行这个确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疑问。而廖中来不见得会接受，因为他现在好像是优势好像是开始站在他这一边了。其实廖中来是很乐享其成的和平方案，因为和平方案是有利于他的。有整个你看总会长是熟悉的，是他和平方案，不然他的熟理总会长因为是魏家祥，也是他这个派系的。那副总会长呢，他两名是来自蔡派的，两名是来自廖派的，其余的是三名代表，他是各派都有的。所以这样的一个和平方案对于廖中来是乐享其成的，但是其他人对，但其他人就是不同。反应不同了。其实对这个和平方案到目前为止，无论是廖中来和蔡希利都没站出来表态，说我赞成这个和平方案，我们已经出台了这个和平方案，也没反对。所以说大家两方面他们都没出来表态，也许这个和平方案还是在襁褓中的，他没有正式出世。在这个情况下呢，蔡希利的儿子呢蔡振勇他就出来说要竞选副总会长，副总会长他也提出了一个李知亮一起来竞选，对，他也提出了一个选举阵容名单，有15人的选举阵容名单，其中他没有说明谁当总会长谁当处理总会长，他只是说明了我和李志亮要竞选副总会长，其余的是三名代表我是从蔡派出来的。那么这么一个和平方，大家现在就是在讨论了，到底最后的整个马华选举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是怎样的呢？我相信现在蔡希利和廖中来是乐享其成，看到和平方案能够得到实施，但是蔡希利也许这个和平方案当中没有达到蔡希利的某些条款，所以双方现在这样的一个和平方案还在襁褓中没有正式出台出来。那么蔡希利这方面他又有两个选择，一方面呢我是可以实施这个和平方案，因为他毕竟是把自己的儿子抬出来了。另外一方面他也是可以倾向，因为他也有很多别的选择，他可以同时要支持严炳寿，也可以支持其他的一些领导，也可以。所以他现在的选择是有两种选择，但目前为止他们还是保持冷静的态度在看局势的发展。另外你看严炳寿他一开始和平方案一出来之后他就反对，极力反对，他肯定反对，对他完全没有好处。反正和平方案里一点没有他的名字，连十三名州委也没有他，中委也没有他的名字。所以严炳寿他认为说这种方案他是倒退的，是民主倒退的。他也极力反对这个和平方案，他是有外力在插入进来了，就是党外的外力。我们可想而知，党外的外力是哪一派的势力来插入到和平方案，来想促成这个和平方案得到实施。所以说，严炳寿他也极力的反对外力的加入，对于和平方案的解决。他也是提倡我们应该尊重2300多名中央代表的一些意愿，做出他们最后的选择。以目前的局势来看呢，这个廖卫佩啊是已经成型的了，而严炳寿和林祥才呢好像看起来应该有意会走在一起了。那么两人呢是继续在霹雳同台见代表，那在昨天呢也又在马六甲又同台了。所以换句话说，严炳寿好像是和林祥才不约而同的好像站在同一阵线。但如果我们以这样子的局势来看，这个和平方案最大的这个受害者是谁呢？看起来应该就是严炳寿，对，他本身呢就是好像变成蔡希利一颗棋子。当初我们一认为说是蔡希利把这个严炳寿推出来的，但是如果这个和平方案达成的话，这严炳寿就莫名其妙就变成了被牺牲的一个棋子了，也是被陪跑了，陪跑了，他就
被推出来陪跑，考不好呢是被推出来就是要拉低这个翁诗杰的票的，但是他就没有办法拉到廖中来还有蔡希丽的票。我认为蔡希丽他有两颗棋子嘛，一颗棋子就和平方案，如果能够得到他理想中的结果的话，他愿意接受和平方案，因为毕竟符合了巫统的意思嘛。那另外一方面他还有另外一个棋子，另外一个棋子就是严炳寿，他也不表明我支持他，也不表明我不支持他，但是现在严炳寿出席一些党的一些他的支持会议，他走访一些基层的时候呢，很多的就是这些支持者都是廖派，都是蔡派的人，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可以看出，其实蔡希丽他另外一方面，其实他另外一个棋子也是严炳寿，如果是一单和平方案不行，那我就投到严炳寿的旗下，毕竟严炳寿以前也是他的他多多少少也是他的亲信，对于蔡志勇以后的发展呢，多多少少也会有一定的对于他儿子发展也是有好处的，所以他现在他因为他明天现在就马华的代表大会应该是中委会议吧，应该是明天星期三举行，那么在这个中委会上将就是各领袖的角逐啊，也许目前把一团迷雾当中竞选的马华的一个迷雾的状态能够让他看得更透彻一些。其实主要多两个星期多左右就海底就揭晓了，大家都知道这个结果是怎么样了，所以还要陆续有看。我相信呢，在这两个星期啊，会有更多的这个消息关于马华就陆续有来，因为即将大结局了。现在卖大卖小啊，是是是，8点档也要结束了。是。